全网那些猝不及防的搞笑瞬间。一，下午好啊，老宝。老宝，这头像真带劲呢，还有没有别的照片了？给我发一张呗，老宝。哎呦我的妈，穿这么时尚，戴小秘镜，这要出去约会去啊？这是啊？出去找你爹去，你爹约我。动作挑战。好的，有点事，我出门一趟。介绍的1800。啥玩意儿1800呀？啊，听错了，我刚刚给朋友发语音还钱来着。哦，我是李阿姨给你介绍的相亲对象。那个我是小丽，来自福建。小丽这名字真好听，听起来就像个美女。那我就开门见山了，月薪多少？有房有车有存款吗？房和车目前是没有，工资目前4600一个月，但是呢我还在努力。那你这不是纯浪费我时间的吗？其实我是再也不想见到你了，因为我很容易见到你一次就喜欢。二，你说怎么你摔一下就失忆了呢？你还记得咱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吗？你最爱的人，最疼你的人，熟悉的技师。28。我想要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在。哎呦我天！别笑！别！哎，别！妈妈，哎，你为什么生气呀？我没有生气。那你的眼睛怎么这样？三，东北这么大冷的天，姑娘下身就穿一条丝袜，换成水也会走得不公平。你小心，一吻便顛倒眾生，一吻便夠一個人，給你拯救的體溫，總會再見。你小心，一吻便顛。多少錢一個呢3塊錢5個。 6個人10個行嗎5塊10個不行，10個就5塊錢了，不要10個。6個人10個嗎？不對啊。9個就是也成千了，7塊1斤。3塊錢5個，6個人10個嗎？不對啊。6個人10個嗎？万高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萨日朗，一梦到天涯遍地是花香。流浪的人儿啊，心上有了他，牵你我。我要从南走到北，我还要从北走到黑。四，没了，还有，我这里酒来。你听听，你没有血性的人，擦，你再擦，擦了，是吧妈？我没有血性，慢点，擦了，你看，你慢点。你这个你来我了，我这个你干嘛？它是冰的。拿开。充了奶嘴要时间长了非常容易坏，于是我就用家里的废旧钢筋给隔壁王哥家我儿子做了一个钢筋奶嘴。这个奶嘴不但耐咬，而且非常的补铁，非常 nice。虽然有颠簸，别嫌弃，你会爱上它带来的快乐。我想奖励你来做我的野摩托，我可以听你的故事，写本小说。我的野摩托经常可高了，你要拴好桥路，别让它再乱撞了。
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。哎，你过来，木木你过来，你告诉妈妈，姐姐是怎么打你的。世俗总要男人无。快问快答哦。可以啊。开始了。你老公帅不帅？帅。你老公可爱吗？你老公对你好吗？啊。你想不想换一个？想。换一个。妹子说拍完了吗？拍完了还不赶紧去洗碗。6、当你喝醉了，你最想干什么呢？做疯狂的事儿。疯狂事。比如呢？比如自己想干的事情，保密。Collection plate is never empty。无声的夜，现在的我需要。哎，你在拍我？你干嘛拍我？干嘛拍我啊？这是啥意思的？这是报仇的意思吗？这是预跑演唱会。我刚刚看到你修指甲，很干净的。指甲，演唱会不能有。弹琴啊，拉小提琴、弹吉他都是用肉的啊，这是第一要点。我们是有血有肉的，我们不是有指甲的弹琴啊。干净了吧？海派。帅哥，你亲我一口呀！你亲我一口，我就嫁。哎呦牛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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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完饭，爸爸。你小心，一吻便顛倒眾生，一吻便教育個人，給你拯救的體溫，總會再更確保。你小心，一吻便顛倒眾生，一吻便教育個人，給你拯救的體溫，總會再更確保。你小心，一吻便顛倒眾。姐妹儿，你还有蒜吗？你还是姐妹那个死娘炮！你是娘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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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是娘炮！一群死娘炮。8、以后见着我和我的兄弟们，必须叫声爷。帮我打开门。哟，小伙子，今天又换一个，你养父不签啊？啊？你一个男的没问题，人家姑娘可耽误不起。姑娘？什么姑娘？姑娘，不是大爷说你，以后不要把脸画得这么白，怎么大晚上的？哎，对，跟谁说话呢？跟你女朋友啊？我都单身好几年了，哪来什么女朋友啊？那这位是？
吓不死你，让你打扰我睡觉。哎呀，我的个鸟儿！9、来个玉米馅吧啊！哎，你吗？确定。照片是本人吗？是本人。你确定这个真的是你吗？这不，我在这边嘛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我。你有很多事放不下，做人要潇洒一点。随风奔跑，自由去发向，追逐雷。